今天带他路亚打野。大香，啊，怎样才能快速的成为路亚高手啊？人生没有捷径，就像去二仙桥，就一定要走成华大道。所以走成华大道不一定，二仙桥只是成华大道的一个选择。其实去哪儿不重要，重要的是途中有很多这种小河沟可以甩两个。所以你们都是这样，明明有目的，有机会就不能错过了。是你的鱼，鱼钓不走。那你的鱼在哪儿呢？就在这儿。日常钓饵。你怎么还会钓？你懂得蝴蝶结的吗？不懂。哎，我不懂。对，扣开，有个扣。好，我们开始。你看它好像鱼啊，你看它尾巴还摇。对啊，它就是这样的。怪不得大鱼要被骗，因为它拍错鱼了。你知道怎么判断湖里是否有鱼吗？经验。也算。但也有赌的成分，那得输呢？愿赌就要付出了。虽然鱼没钓到，但是一根火腿肠就能让他开开心心。